今天要来跟各位分享我们怎么自己制作客制化的挂包咖啡分赠给朋友。我们目前所做的咖啡包之前都是透过爱加倍运到美国，但是在疫情期间因为运费非常的贵，所以我们就开始从美国的基督徒咖啡商找到咖啡的来源。为了要做的挂包，换了一个比较大的机器。来告诉我们这个机器 cost 多少？$1,000吗？不是哦，这个不是$1,000，是$3,000啊。为了要一次可以磨粉磨比较多，可以做比较多的耳挂包，也为了比较准确的粗细度。好的咖啡是健康食品，这么精致健康的好咖啡，算一算一包成本高达$2.5。哇，这么好的咖啡是不是很想品尝看看跟一般的咖啡有什么不一样呢？告诉大家一个好消息，目前只送不卖，只为了让大家认识健康的咖啡福音。福音是免费的，那我们一起来喝健康的咖啡，也一起来聊一聊充满盼望的人生。我们也会先把精品咖啡豆的来源标注在贴纸上。特别感谢所有付上代价、付出劳力、时间、金钱的支持者们，也感谢一路走来陪伴我们一起成长、默默付出的同工们。